威士又出新的电源具了呀！来看一下，这个是最老的128毫米直径的533，这个呢是之前出的140毫米的535，这个呢是最近新出的150毫米的535X。但是有必要分得这么细吗？当然有。毕竟呢，这还是威克士的王牌拳头产品，533和535呢都已经得到了市场的充分验证，口碑优秀。但是呢，竞品的切身呢已经超过了535。那为了巩固江湖地位啊，更大切身的535X，这不就出来了？我们来看一下这3台机器的切身比较。在工地上如何自信的做到一刀切呢？大锯片才是答案。535的切身其实已经有51毫米了，而535X呢达到了56毫米。对于一台小尺寸圆锯来说，这个切身是非常优秀的。但是呢，锯片做大了，它的重量就容易上去啊。不过呢，称重发现它和535基本是完全一致的，并没有增加。加上额外赠送的集成转接头和辅助把手，才略重了100克。535X的这个排泄口面积呢，也比535大了约50%，更加的通畅，不容易堵塞。那也可以选择性安装的辅助把手，让室内装修木工也有了更舒适的操作姿势，而不是像535这样双手作业要按着机壳推进。除此之外呢，还有一个用料的提升，电机的轴承尺寸加大，也就意味着强度更高，寿命呢也更高。但通过拆解发现呢，其实1年前的535也已经改进过轴承的规格了。除此之外呢，据官方描述，535X在低电量的情况下依然能够保持较高的功率，保证高效率。那最有趣的是这个能量回收技术，在刹车的瞬间启动能量回收，不知道是不是和电动汽车的能量回收一样？这些呢，咱们还要进一步测试一下才知道。威克士新品535X圆锯的测试呢，我们用之前的535来做比较。木板我们使用厚度约为15毫米的双层木工板，单次切割长度1.22米，电池使用同一块5.0安时电池，满电切割到亏电，并全程记录输入功率。535呢，共计完成了24次切割，除去过载保护所造成的这个干扰数据，全程平均输入功率达到了600瓦，平均单次切割用时呢是16.8秒，和我们之前测试的数据基本是一致的。而535X呢完成了23次切割，虽然少了1次，但是它全程的平均功率达到了750瓦，平均单次切割用时也更短，只有12.8秒，比535要出彩很多。那我们来看一下根据监测数据绘制的曲线图，看不太懂的朋友呢没关系，听我讲结论就可以了。在前2/3续航阶段，535平均输入功率是700瓦，而535X呢差不多是880瓦，比535高出了26%。那在后1/3续航阶段呢，535平均输入功率是475瓦，而535X呢是535瓦左右，也比535高出了约13%。可以说535X的力量是明显甩开老款535一大截的。功率上去了，效率肯定也会大幅提升啊。这个呢是2把圆锯切割用时的曲线图，我们去掉535最后一次切割的数据只对比前23次的切割，也能发现新款535X的切割效率，无论在满电还是亏电阶段，效率呢都比老款要高出30%以上。这个提升用巨大来形容是毫不为过的。那至于这个能量回收功能我试了一下，在机器制动瞬间确实能监测到负的电流，也就是机器在给电池充电了。但是这个具体的效果是怎样的，我们很难测试。个人观点呢是噱头大于实用，有总比没有好。毕竟呢，它的续航也没有明显的提升，对吧？最后呢，来简单总结一下，新款的535X呢，相比较老款而言，无论是性能还是效率都有很大幅度的提升。那本着买新不买旧的原则，加上535X更大的切身可拆卸的辅助手柄以及更大的排泄口。同时呢，这个双电套装的价格似乎只比这个535高了100块钱。我呢肯定是更推荐大家买535X的毕竟呢性价比这个东西它并不是越便宜就越高的，对吧？OK， 我们本期就到这里，咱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